的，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高雄旗津的风车公园。那么虽然说这个凯米台风呢，它的中心已经在今天凌晨4点左右的时候已经远离了台湾了，但是我们透过画面上，观众朋友应该还可以很明显感受到这个凯米台风它的威力真的是非常的惊人。尤其呢，我们其实在这个旗津公园的第一线这边来观察，它的海浪真的是非常的大，是一波又一波这样子打上来的哦。特别是这个雨啊，打在身上跟脸上真的是非常的痛。那么呢，其实整个凯米台风啊，它虽然是从北台湾经过的，但是从这个南部这边，它因为有引进非常强大的这个西南气流，所以在中南部地区，它的雨势可能甚至是会比北台湾还要来得多，所以也就是像现在这样子的强降雨的状况会出现。而且特别是除了浪况跟雨势之外呢，这边的风势也是非常的强劲。你可以看到在这边这个旗津的风车公园这边，就是有非常多的这个用来风力发电的这个风扇的风车的风扇，但是它的扇叶呢，其实就是迎着海风，它现在转动的速度真的是非常的快。另外呢，其实也要跟各位观众朋友们来提醒哦，就是因为最近因为刚好碰上大潮的关系，所以在高雄地区这边有一些比较低洼的地势，它是有可能会有海水倒灌出来，导致淹水的一个情况出现。那么其实呢，除了这些雨势跟惊人之外呢，瞬间的阵风，现在当地这边大约是8级，那么预估一整天下来，最高是有可能会来到10级的。那么10级阵风到底有多快？换算成时速的话，就是102公里，所以可以说真的是非常的强劲。所以呢，还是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在这样子的台风天，真的是尽量待在家里。那么相关的防台措施一定要做好，还出门在外的时候也要特别小心安全。以上是记者现场最新消息主播。你好，我是宋彦明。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紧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